今日的新闻提要：纽约地铁枪击案疑犯首次出庭，马斯克提出以430亿收购 Twitter， 上海国展方舱医院首批322名患者出院，乌克兰称铁导弹击中俄军黑海军舰莫斯科号。东方音响卡拉 OK 专门店服务湾区侨胞已经有30年以上的历史，提供专业的音响大彩屏、灯光出租和安装工程服务，请联络我们的微信号415-609-8000，又或者公司电话510-477-9955，地址在东湾 Union City。东方卡拉 OK， 增加你的娱乐生活。华信投资顾问是一家美国正式注册、纯管理费的投资顾问，以近30年华尔街经验，为你提供 401k、IRA 等退休省税投资策略和风险管理，不推销产品，只收管理费，不获利，不收费。选好 William 的投资计划，让我们退休生活更有保障。华信投资顾问是你最值得信赖的华人投资顾问。华信投资顾问电话408-725-2975，408-725-2975。要带出真秀百味的精髓，唯有至美斋。诞生于明朝万历年间的至美斋早已经风行海外，制作技术被评定为省级的非物质文化遗产。其中的天顶头抽堪称穿越400年的人间美味，还有远近驰名猪脚姜醋、山楂醋、卤水汁、蚝油各种不同的醋，各式的调味酱料、盐焗鸡粉、黑椒汁等，令到无饭主妇都变身大厨。北美总代理富全食品，电话415-822-8911。大家好，欢迎收看星电视新闻，我是关韵如。大事小事身边事，星岛与你紧贴时事。今日是美西时间4月14号，先来关注今日的头条新闻。12号发生的纽约地铁枪击案，62岁非裔男疑犯 James 寻日被捕，今日首次出庭，面临暴力袭击等的控罪。如果罪名成立，最高可被判终身监禁。警方在案发现场找到2个袋，包括一支手枪、一条车匙和几张银行卡，其中一张卡有他的名字。消息指疑犯向警方举报自己的行踪，他曾经在社交网站上谈及自己接受精神治疗，又批评纽约市长亚当斯对精神治疗和地铁安全的政策。案发在星期二早上繁忙时段，纽约地铁有人投放烟雾弹，再用一支手枪扫射，造成至少33人受伤、10人中枪、5人危殆，有一位中国公民受伤，目前正在治疗中。另外 ，Tesla 的行政总裁 Elon Musk 成为 Twitter 最大持股人之后，今日提出收购 Twitter。他目前持有超过9%的股权，已经决定不加入董事会。Twitter 在文件当中就表示 ，Elon Musk 提出以每股54.2收购剩余的股份，合共430亿美元。他又说，投资 Twitter 是因为相信他有潜力成为全球言论自由的平台。受到收购消息的刺激， Twitter 在美股开市之前交易上升超过10%。再来看看中国方面，上海规模最大的方舱医院开仓5日就迎来322位患者出院。上海医疗救治组组长表示，近期出院将达到高峰，很快就会超过入院的人数。国展方舱医院可以容纳50000张隔离病床。截至4月14号的晏昼，该中心收治患者500人，透析次数达到1000人次。网传上海虹口区卫健委信息中心主任钱文雄12号晏昼在办公室自尽。13号，他的家属通过微信朋友圈证实该不幸消息。有消息指，钱文雄疫情期间工作量巨大，4月12号晏昼在办公室自尽。环球时报前主编胡石俊14号在微博发文证实钱文雄已亡，其妻安好。另一方面，俄罗斯黑海舰队的莫斯科号发生爆炸，俄罗斯国防部话舰上发生火警引爆炸弹，船员已经撤离，军舰严重受损，正在調查起火的原因。烏克蘭承認爆炸是因為烏克蘭發射2枚海王星擊中莫斯科號。美方目前不可以確認這艘巡洋艦是否被導彈擊中。
美國國家安全顧問沙利文在華盛頓出席活動時就形容莫斯科號嚴重受損。俄烏戰爭是二戰以來歐洲最大的難民危機。華盛頓郵報就總結，波蘭和俄羅馬尼亞會重新思考政治結盟，俄羅斯經濟的去全球化，德國國防開支的增加，以及對全球生計的威脅。另外，美國總統拜登就宣布再為烏克蘭提供8億美元的軍事援助，包括是武器、彈藥和直升機等。拜登早前和烏克蘭總統澤連斯基通電話一個小時，商討美國對烏克蘭的協助。拜登表示，隨著俄羅斯準備加強攻擊頓巴斯地區，美國將會繼續協助烏克蘭加強防衛的能力。與此同時，歐盟將會批准額外5億的歐元用於烏克蘭武裝部隊的軍事裝備。歐盟外交事務部就表示，會繼續加強對烏克蘭的軍事援助。另一方面，俄羅斯外交部昨日就表示，對398名美國國會議員提出制裁，包括入境俄羅斯的禁令。此外，俄羅斯外交部在另外一份聲明當中就表示，由於加拿大當局的短視政策，俄羅斯已經對87名加拿大參議員提出制裁。俄羅斯國防部發出警告，如果烏克蘭軍隊繼續攻擊俄羅斯領土，俄羅斯將會攻打基輔的指揮中心。佛羅里達州州長德桑蒂斯簽署新法，禁止懷孕15週後墮胎，成為最新一個禁止獲得醫療墮胎的州。新的佛羅里達州法律將於7月1日生效。新的15週禁令不會排除亂倫、強姦或者人口販賣的情況，只允許孕婦在生命受到威脅的情況之下墮胎。輝瑞和 BioNTech 在新聞稿中就表示，140名已經接種兩劑新冠疫苗的兒童研究報告當中，發現他們體內的免疫力有所增加，其中30個兒童的病毒抗體增加了36倍，有足夠水平對抗新變種病毒 Omicron。 另一方面， USSC 就證實一顆來自太陽系外的流星曾經在2014年撞擊地球，是史上第一宗星際流星撞地球的事件。根據 CNN 的報導，一顆流星在2014年1月8日穿過大氣層的阻攔，跌入太平洋東北部的海域。當時大家無從得知這顆流星的特殊身份，但是流星以高速下落，引起美國哈佛大學天文學家的注意。這顆流星誕生自另一顆恆星體系，是極為罕見的星際流星。休息一陣，轉頭回來會有其他新聞。按摩大王 MK9189 是一张 4D 的双向式推拿人性化手法的按摩椅，一体式肌心和脚心加温设计理念，全方位12个功能随意切换，从心到身的舒缓和放松。原价4999，特别优惠价3499，更送三年保修，特别加送礼品 ILG927 脚部按摩器。按摩大王电话415-412-0985 415-412-0985。嚟睇睇灣區方面，根據汽車協會嘅數據，灣區嘅油價接近加州平均水平。三藩市5.81，屋倫5.74，聖何西5.72。油價喺3月29日創下6元大關嘅歷史新高之後，兩個星期前開始下跌，原因係因為美國同盟國同意釋放大量嘅石油儲備。聯邦檢察官就宣布 ，Innovate Solution 嘅執行長同總裁分別被控從事簽證欺詐以及串謀簽證欺詐長達10年。起訴書就指控，從2010年到2020年期間，為 Innovate Solution 擔保嘅外籍勞工提交一共54份欺詐性 H1B 簽證申請。需要申請 H1B 簽證嘅勞工必須要有專業嘅知識同大學嘅學位。另一方面，加州中部的一间食品加工厂发生大火，数千名居民要撤离。火灾在昨晚一间农场食品工厂发生。圣尼纳市的发言人就表示，今日上午火势已经得到控制，但是撤离和疏散命令仍然生效。Monterey 紧急服务办公室在一份声明当中就说，居住在工厂附近的2700人被告知需要撤离，
另外有35,000人被命令留在家中。上个星期，美国申请失业援助的人数增加至18.5万人，到4月2日持续申请失业救济人数达到147.5万人。牛津大学的经济学家就分析，失业索赔仍然处于非常低的水平，凸显出劳动力市场紧张的情况。每个星期申请失业援助的人数一直低于疫情前的225,000人。再来看看英国方面，英国明年1月起会将非法入境寻求庇护的单身男性转往卢旺达安置。英国内政大臣彭黛玲今日和卢旺达的外长签署一项总值1.2亿英镑的计划。首相约翰逊在演讲时就表示，星期三已经有600人经海路偷渡进入英国，强调有需要阻止偷渡，避免海洋变成坟场，需要打击偷渡集团的运作模式。另一方面，南非东部发生暴雨引发水浸，死亡人数增至超过300人。总统拉马福萨到灾区去视察，他说有家庭失去10名家人，当局会继续搜救失踪者。当地造成房屋倒塌，桥梁被毁，一些大型工厂都被洪水破坏，有至少200间学校受损，省内学校已经停课。三月份，南极洲的气温飙升至高于正常水平的摄氏38度，一块同洛杉矶差不多面积的冰架倒塌。科学家不清楚事件和极端天气有没有关联。今日发表的一项最新研究就表明，这些天空中的河流会导致极端温度、地表融化、海冰解体，这些情况都会破坏南极半岛冰架的稳定。另外，美国参议院外交委员会主席梅嫩德斯将会到访台湾，和蔡英文会面，代表团有6名的成员。该代表团本来由普洛西带领，后来因为他确诊新冠病毒需要延期。台美双方对今次的访问保持低调，以免行程受到干扰。台湾的外交部长拒绝证实消息，只表达外国政要到访是对台湾的支持。中国外交部发言人赵立坚就表态，中方坚决反对任何形式的美台官方来往，美国国会议员应该遵守一个中国的政策。今日最后为大家介绍两款又便宜又好用的按摩椅，大家可以将它当成是礼物送给亲友，送给自己。第一款要介绍给大家的就是按摩摇椅，只需要669，可以承载330磅，还有6个按摩模式，针对身体3个不同部位进行舒适的按摩。第二款是高档皮质按摩椅，只需要2999，独特的 L 系统真皮按摩椅，为了帮助你在一日的工作之后减压而设计。以上就是今日的所有新闻内容，多谢大家收看，祝大家有个愉快的夜晚，我们听日再见。